在那遥远的阿拉斯加海域，波涛汹涌的大海如同一头狂暴的巨兽，永不停息地翻腾着。这里是勇敢者的战场，是渔民们与命运抗争的舞台。他们如同古老的航海者，怀揣着对生活的渴望和对大海的敬畏，踏上了这片充满挑战与未知的海域。阿拉斯加的海是世界上最为冷酷无情的地方之一，0度以下的北极天气仿佛能将人的灵魂都冻结，寒风如刀一样无情地刮过脸庞，刺痛着每一寸肌肤。那刺骨的寒冷深入骨髓，让人在瞬间失去了对温暖的感知。时速超过26公里的强风呼啸着掠过海面，掀起层层巨浪，风与浪的结合形成了一股无法阻挡的力量，让渔船在大海中如同一片飘零的树叶，随时都有被吞没的危险。波涛汹涌的大海像是愤怒的神祇，不断地咆哮着展示它的威严与力量。渔船在这样的恶劣环境中艰难前行，每一次的摇晃都让人胆战心惊。海浪拍打着船身，发出震耳欲聋的声响，仿佛在警告着人们不要轻易挑战它的权威。然而，这些勇敢的渔民们并没有被吓倒，他们紧握着船舵，目光坚定地望着前方，心中只有一个信念：捕捉阿拉斯加海域特有的帝王蟹。在这片危险的海域中，船长们是渔民们的领袖，是他们的希望与依靠。他们经验丰富，勇敢果断，为了捕捉帝王蟹不惜付出一切努力。每一次出海前，船长们都会仔细研究海图，分析天气变化，制定最佳的捕捞路线。他们深知，在这片充满挑战的海域中，一个错误的决策可能会导致船毁人亡，因此他们必须保持高度的警惕，时刻准备应对各种突发情况。当渔船驶入阿拉斯加海域时，船长们便开始了他们的指挥。各位船长站在船头，迎着狂风巨浪，冷静地观察着海面的情况。他们的眼神中透露出坚定与自信，仿佛在告诉船员们，只要有他们在，就没有克服不了的困难。在捕捞过程中，船长们时刻关注着天气变化，一旦发现有恶劣天气来临的迹象，他们便会迅速做出决策，带领船员们寻找安全的避风港。他们知道，在这片海域中，时间就是生命，每一分钟的拖延都可能带来致命的危险。然而，即使是最有经验的船长，也无法完全预测到大海变化。有时候，突如其来的风暴会让他们陷入绝境，但他们从不放弃，总是想尽一切办法带领船员们脱离危险。他们用自己的勇气和智慧，诠释着什么是真正的领袖。对于船员们来说，他们的工作同样刺激又危险。船员们是这场战斗中的勇士，他们用自己的汗水和生命，书写着属于自己的传奇。在寒风凛冽的甲板上，他们穿着厚重的防水服，戴着安全帽，忙碌地穿梭着。水手们的脸上布满了疲惫和沧桑，但水手们的眼神中却透露出一种不屈不挠的精神。放下捕蟹笼是一项艰巨的任务，水手们必须在波涛汹涌的大海上保持平衡，小心翼翼地将沉重的捕蟹笼放入海中，一个不小心就可能被海浪卷走或者被捕蟹笼砸伤。但水手们没有丝毫的畏惧，他们熟练地操作着，仿佛这一切都是他们生活的一部分。当捕蟹笼被拉起时，水手们迅速地将帝王蟹分拣出来，他们的动作熟练而又敏捷，仿佛在进行一场紧张的战斗。他们必须在最短的时间内完成分拣工作，否则帝王蟹可能会因为缺氧而死亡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他们的手上布满了伤痕，那是与大海搏斗的印记。然而这份工作并非一帆风顺，在这片恶劣的海域中，他们随时都可能面临危险。一个巨大的海浪可能会将他们卷入海中，一个松动的设备可能会砸中他们的身体。这些船员有的是怀揣发财梦想，有的是子承父业，有的是生活所迫，在这危险的大海中讨生活。生命经常和死神擦肩而过，重伤和死亡如同阴影一般笼罩着他们。即使是经验丰富的老船员，也会因为一时疏忽而丧命。曾经有一位名叫汤姆的老船员，他有着20年的丰富经验，在一次操作起重机时，设备突然发生故障，沉重的机械臂砸了下来，他躲闪不及被砸中了腿部。在那偏远的海域，医疗条件极为有限，他只能忍受着巨大的痛苦，等待着救援船只的到来。然而由于伤势过重，他最终失去了一条腿，从此告别了他热爱的捕蟹生涯。这样的悲剧在阿拉斯加海域时有发生，每一次的事故都是一个家庭的破碎，都是一段无法磨灭的伤痛。但渔民们并没有被这些悲剧吓倒，他们知道生活从来都不是一帆风顺的，他们必须勇敢地面对这些挑战。尽管面临着如此多的挑战和危险，渔民们依然没有退缩，他们用自己的勇气和坚韧，书写着一曲曲壮丽的勇者之歌。在每一次的捕捞中，他们都全力以赴，不放过任何一个机会。他们知道，只有通过自己的努力，才能收获满满的帝王蟹，才能让家人过上幸福的生活。他们在寒风中坚守，在巨浪中拼搏，在死亡的阴影下前行。他们的身上散发着一种不屈不挠的精神，一种对生活的热爱和对未来的希望。这种精神如同阿拉斯加的海魂，永远不会被打败。它激励着每一个人，让他们在面对困难和挑战时，勇敢地站起来，坚定地向前走。渔民们用自己的生命诠释着什么是真正的勇敢，什么是真正的坚持。他们是大海的儿子，是勇敢的战士，是生活的英雄。